路易斯，大盘今天下跌42点，那成交量是949亿。那整体来说，目前还是一样，是一个多方整理格局嘛。破底翻之后往上拉抬到这个地方了，季线已经扣在相对低值，月线也即将往下走，走相对扣底相对低哦。整体来说，均线的地方有机会走到一个震荡，甚至是翻阳的一个状况。所以目前来讲的话，盘势是对于多方来讲是比较有利的。所以其实大盘指数没什么好说的，就是一个震荡偏多格局哦，我们就择股做多就可以了。好，那在法人的期现货部分呢，外资的现货是卖了13亿，做小幅度的调节哦。那投信买了4亿，自营商买了18亿哦，融资小退。那外资的期货多单也是小幅度调节的。那 OP 的部分是加了9000口哦。整体来说，外资今天是比较偏向于调节的一个卖方 ，OK， 调节性的卖方。那整体来说，它的多单还是有48000口，也是一个相对多水位的一个期货多单。好，那融资的部分趋势是往下退的嘛，其实对于整体的盘势是相对稳定的。那八大行库也是一样顺势的开始在做调节哦。整体来说，从指数方面来看，因为扣底相对低的关系，均线是有机会翻阳，所以路易斯认为现在是一个震荡偏多的格局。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期货选择权里面的多空头排列加速的指标盘面架构的状况，目前还是一个多方格局，而且有开口发散的一个现象哦，代表目前多头真的是占有优势，从指数从盘面架构来看都是如此。所以建议各位投资朋友们近期就是一个多方操作为主的一个方向哦。那我们昨天分享了6245的立端， OK， 我们昨天分享6245嘛，那今天是不是也是很漂亮的表现？立端是不是今天有 6.99% 的一个涨幅，非常漂亮嘛。所以其实系统化选股帮助我们选出有法人在敲进后续有机会的个股，根据关键 K 棒停损点的一个放置，所以其实基本上个股是可以做操作的，尤其是像这样子的多方个股嘛。 OK， 好，那我们今天的一个盘后功课就到这个地方，祝福各位投资朋友们明天操作顺利，明天见，拜拜。